那它就会变成上下两个部分。啊，那至于就是说呢，应该要切到哪里啊？你们可以参考这个完成档案，大概裁切的部分，这样切大概切这样子，再切过来，再切这样子哈。所以原则上，我看有没有切到，哦，大概差不多哈，这样，可能角度上面哈还要再这样子切的哦，所以这样子应该是这样子哦，再一次哦，这边这一条线哦，我再把它选取起来，这个用选取点两下就可以哦。然后把它给绿色，再吃哦。这地方切的方式记得就这样切过来，再切过去，大概像这样子。然后呢，我就把它用选取工具上半部的部分呢，把它 delete 掉，有没有 ？delete 掉，这样上半部呢就会不见了。也就是说呢，裁剪的部裁切部分呢，再把这条线点两下，那就再 delete 掉，这样就留下怎么样呢？裁切的部分的哈、哦，裁切的部分呢就完成了，好、哦，裁切部分就完成了。接下来的话呢，这个有点做的不是很好，所以如果你要再加强的话怎么办？再把这个地方哈、哦，再画一道怎么样？再用修剪工具哈、哦，再选取工具呢，再把它怎么样呢？再把它选取起来 ，delete 掉，好、哦，再把这个线呢点两下 ，delete 掉，好、哦，这个部分，好，那做完之后的话呢，再揉边，好、哦，揉边的部分同样把图层打开来，那揉边怎么做呢？所以我们来看一下揉边的图层，就像这样子。好，揉边的部分呢，记得只留框框、哦、那框框的部分呢，我们这个图层首先也一样把它选取起来，第一步一定要选取，用黑色的箭头、哦、选取。接下来的话呢，在修改里面有一个叫做什么呢？修改里面有一个叫做形状、哦、记得、哦、修改形状，在修改形状里面有一个叫什么呢？柔化、哦、填色边缘。这个指令、哦、就可以让我们做那个柔化边缘的动作，所以点下去之后的话、哦、就可以、哦、有这个效果出来。先做选取形状柔化边缘，然后呢距离大概、哦、这边有没有提示呢？它没有提示，不过你可能要自己试试看，我试的结果距离大概8，步骤大概5、哦、那其他就不要改，85按确定，好，确定确定之后呢，就会有这个框框出来了。也就是说，它柔化边缘之后，框框就会产生。那接下来我就把怎么样，里面的石的部分呢，把它 delete 掉，点一下。